我是 Lisa， 今天呢又到了试吃的环节，叮叮叮叮，就是我最喜欢的一个环节。大家也知道，我没有什么别的能力，就有一点吃的能力还可以，做饭也是不行。所以大家整天告诉我做这个做这个做这个，你们不知道在英国有多少东西我买不到，连你们普通的像韭菜呀、油菜呀，油菜还有一颗两颗，因为我在剑桥嘛，所以说中国人比较多，像豆芽啊、白菜还能买到，其他的都没有啊，像蒜黄、蒜苔啊、藕，这些只有中超有，而且不是随时都有。像你们日常经常吃的东西啊，我是真的是很难找的，而且是非常的贵，就算找到也是非常贵，所以买一个成品吃对我来说就已经很满足了。尤其像今天这种天气，外面下着雨啊，这个天气稍微有点冷，吃一碗热腾腾的牛肉面来抚慰一下那颗冰冷的心，我觉得是最幸福的一天了。所以呢，我前几天呢其实买到了一款就是红烧牛肉面，是台湾的，但是呢我为了避免打广告的嫌疑呢，我就不说它的名字了。反正呢这个就是台湾的牛肉面，红烧牛肉面，你看它这个汤包非常的大，应该里面有牛肉吧，可能是，这个汤包超级大，但是呢面条非常少，我不觉得它能让我吃饱，但是呢就是吃嘛，应该还可以的。所以我现在去加工一下，然后我们家狗狗照例还会再上来，等一会儿见哦。嘟嘟嘟嘟，面条弄好了，你看这个面条特别少，真的不够我吃的，我觉得我们家狗还在等着呢。你看就这么一点，但是呢它的汤包真的超级大，你看这么大，我来剪开它。这个汤汁呢是非常多，然后里面有超级大的这个牛肉块，这个还挺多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块吧，还挺大的。这个应该是个牛腱，不是牛腱，牛，不知道什么东西了。这个还有，你看挺大的，只是它的面条啊真的超级少。而我们家露露能闻到这个肉味。然后呢大家老是说，之前我试吃的嘛，每次只要吃面条，台湾的朋友就说有营养，什么要放蛋和青菜，所以我去烫两根青菜，我是怕等一会儿又要批评我。因为我吃饭是不精致嘛，像我们山东人呢吃饭就是量多好吃就行，而且我们吃面食比较多嘛，所以这一碗呢其实大部分都是汤，面条真的很少，但是这个面呢是个宽面，看起来很好。这个面非常非常的筋道，很像那种手擀面的感觉，而且我不知道它是机器挤出来的吧，应该是，因为它中间有一个纹路这里，因为我们平常的那个手擀面或者宽面呢都是没有，它这个是中间有一道凸出来的痕迹，所以我在想它是不是机器压出来的，但是机器压出来的也不错啊，就是很筋道的感觉。而且这个面条超级好吃，特别特别的筋道。但是我不知道这个红烧面应该给狗吃没问题吧。我是把上面的汁给它弄掉，让它尝吃一口。我们家狗也是山东狗，所以它也喜欢吃面食，其实。但是呢狗吃面食是不太好，
面条唯一的麻烦就是长头发不绑起来就是很麻烦。你看这个肉有多大，牛肉啊，实实在的牛肉。嗯，这一包多少钱来忘了，好像也是6-7磅吧，很也不便宜反正。但是呢它的牛肉这个块数呢还挺对得起这个价钱的。嗯，你看它这个牛肉熬煮的非常好，就熬的又挺烂，又有点咀嚼起来又有点这个韧劲儿。应该它这个熬煮的功夫应该是不下于4个小时吧，我估计啊，估计而已，我没有看上面那个写的东西。我呢只做评价，就是试吃，不去特别介绍什么，因为不是打广告嘛，就是不要让大家以为我在打广告的嫌疑。很想吃啊，我给你吃一块肉试试，因为它这个红烧的没有辣的还好。嗯，牛肉，哇哈哈。哦，今天露露应该是破例了。嗯，我都不舍得吃，因为这个面两根就没了。我唯一的觉得这个，它的缺点就是量太少了。是面条的量，我不是说指它汤汁，它的汤汁你看还可以下别的面条，这整整一碗呢。还有这个牛肉的这个块数也很好，但是这个面条我一块的真的就没了，就是几根几根的你能数出来，就是太少面。嗯，你看这个大块的牛肉这多满足啊，所以觉得还挺良心的，这感觉。嗯，我平常是一般不吃牛肉的，因为牛肉它的加工技术啊我真的不会弄，我就熬不出来，就是那种像店里面那种，像商店里，像那个餐厅里熬的那种，我做饭的功夫还差很多。有人说你一个也在英国什么都没有，所以吃到一点东西就觉得很满足，其实是真的。但是呢我是一个吃面食长大的耶，所以我对一些这些我评价的这些东西我觉得还是有一点心得吧。还有人说我很好养活，这个的对，但是呢也有很多人都说我很挑食啊，但是我也不知道，呵呵，很好养，是真的很好养。这个应该是个牛筋还是牛腱牛腩，分不出来，牛腩好像是。这个我更不会熬，而且这块真好吃。我本来指望它能够这个太劲道了，我得吃完它再说话。我本来指望它可以就是今天中午不用吃饭了，当成午餐的，你看就这么几根没有了，这是我唯一的遗憾了。你看还这么多汤，其实这个还可以，就是自己下个面条还可以，它汤汁熬得很好，只是唯一的这个面太少了。看这大块肉，但是不知道给狗吃可不可以，
里面我闻的就是它煮的时候，它熬煮的时候也有八角这些香叶，可以吃出来这种味道，肯定是有的。都没舍得吃，就没了。就肉挺多，你看它这个熬煮的一根一根的，手撕就撕出来了，所以肉喂了一下狗狗，嗯，好吧，哇。老有人说露露好可怜，哈哈，看我吃老是吃不上。狗有的东西是不能吃的，这个汤我要不要喝了它？它也没有东西了啊，还很好喝嘞。还有东西吗？没有了。但是我要喝的话，会不会对身体不好啊？还蛮好喝的，它意犹未尽的感觉。其实呢，这个我好像去年的时候吧，还是第一年吧，我好像买的是这种口味还是哪一种口味，我记得当时也是牛肉面，但是呢我没有吃，好像我吃了一根还是什么，因为我老公抢去了嘛，也没来得及拍试吃，所以今天买的这个呢不知道是不是一样的。所以这个哎呀，哦，每家狗狗都知道我吃完了，应该这个应该是试吃里面时间最短的嘛，因为它的面条太少了，以至于我想细细品尝它的味道都意犹未尽的感觉。那呀，好吧，那我对这款牛肉面的评价呢，就是在英国这个地方，这个价钱还有包括它的汤汁，就是有那么大块的肉，我觉得还是蛮合算的，唯一的不足就是面条真的太少了，真的太少太少了，就是以至于我觉得连一碗的量应该没有吧，一个小碗可以，应该它可能是针对台湾人的胃口吧，因为台湾人吃饭太少了嘛。嗯，我觉得如果面条和它那个汤包一样多的话，我觉得是完美的。嗯，哎呀，牛肉面，说想起一首歌，人家说你两年都没有去了，我看了一个报道就说我的嘛，说我自从吃了这个挂包以后，大家都跟我强调说这个叫挂包 OK， 说我突然想起可以唱一首歌，去年自从我吃了台湾挂包，我就已爱上了台湾的食品。后来我还没有去台湾，可惜我还没有吃什么。I don't know， 不知道要唱什么，就凑个时间吧。好，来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我们家狗都知道没有了，都下去了哟，自己都下来了。走吧，露露，今天就这样结束了，拜拜。